你错了。如说他表面看起来风风光光的，其实他时时刻刻都提心吊胆。尤其是曲德胜的娘，早就知道了孩子不是曲家的种，所以他经常找他麻烦。如果不是我尽力维护的话，早就出事了。有这么严重吗？虽然不是很严重，但是你没来的话，我还捂得了。可是你这么一来，以如说那种说风就是雨的个性，他能忍得住吗？这到时候万一闹起来，肯定是鱼死网破。你说，到时候你怎么收场啊？起风了，一阵风雨一阵寒，秋天都已经这样，真不知道今年的冬天会有多冷。我真不懂，为什么别人的事情你总是满腔热情，事关你自己的幸福，你怎么能这么冷静，这么绝情？好，我不想多说什么。我要是说多了，倒显得我对你的情爱是小家子气了。不是我不为自己考虑，而是事情由轻重缓急。谁？吴姐呢？她人呢？你明眼人问瞎眼人，你发什么癫呢？她还没回来吗？你问我问谁啊？出去！莫名其妙，好不容易睡着了，又被吵醒，气死我了！啊！都过了这么久了，为什么还不回来？会不会他们两个人骗我？会不会他们两个就这么走了？我还傻傻的在家等消息。娘吃饭，啊！姐，小嫂子，你要干嘛？给我娘还没吃几口呢，你吓我一跳。我姐呢？我姐去哪儿了？她回来了吗？她没有回来啊。你告诉我，是不是我姐？是不是我姐让你煮饭给娘吃的？她去哪儿了？她怎么还不回来？你告诉我！她什么也没说呀，我也不知道啊。不知道，肯定是你在骗我！你这个傻子，你骗我！德贵，哎呀，手划破了，流血了！破了！小嫂子，你干嘛推我呀？你到底怎么回事啊？香烟回不回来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给我出去！我不想再见到你，再也不想听到你的声音，不许再进我屋！赶紧告诉我，香烟到哪儿去了？是你，我知道是你，你别否认，是你让他回周家村去找周定元的，是不是？啊，你这个死老太婆，她是你的儿媳妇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做呢？你说什么鬼话呀？整个下午不断的进来骚扰我，是怎么回事啊？对，是我让香盈去找那个姓周的。怎么样？我就是不忍心看他在这儿受罪，不忍心看他在这儿等死。你们给他一条生路，行不行啊？你就知道上蹿下跳，在这儿撒野，你嫉妒什么？你嫉妒什么？难不成你那个野种就是姓周的？你闭嘴！死老太婆，信不信我打你？哎，你不能打我娘！你敢打我？对我
说中了，恼羞成怒了是不是？好，我告诉德胜，我看德胜不打死你这个婊子！你别打了，别打了！我打你死！我打死你！别打我娘！别打了！娘，别打了！娘！你这个死老太婆！你说的对，瑞瑞就是周鼎元的，那又怎么样呢？你去说呀，去告诉你的儿子，让他把我休了，把我的儿子瑞瑞给带走。娘，怎么回事？姐，你们谈的怎么样了？你先出去，一会儿和你说。娘，娘，娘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吧，娘？香烟，你都听到了吗？这个臭女人这么对我，我为了维护瑞瑞，我给她面子，可她不领我的情啊，她还给我难看。你看着，看我不治治她！如说，娘，你可千万不能说出去啊！她都不怕死，你还替她说情啊？我真忍不下这口气呀！如说，姐，怎么样？鼎元他愿不愿意带我和孩子一起走呢？你先别着急，他说要带着你和瑞瑞安顿下来，等到官司一结束，你们全家就团聚了。真的吗？鼎元真的同意了？鼎元不是始乱终弃的人。姐，这件事我应该谢谢你。不用谢我，只要你们在一起，一家人团聚，我就安心了。姐，要不你跟我们一起走吧？姐，我是发自内心的。不如你跟我们一起走，一起生活，难道这样不好吗？既然我已经决定退出了，就不会再做什么改变。你们有你们的幸福。姐，如说，你别再说了。哦，对了，我得提醒你一句，你丢下曲德胜，带着鼎元的儿子逃走，日后难免会有些麻烦。我看，你不如拿到曲德胜的离婚书再说。要拿到他的离婚书真的很难，可是我不管。如果鼎元和他的官司是鼎元赢的话，那曲德胜就会坐牢。如果他坐牢，那我就可以名正言顺的和他离婚了。对了，要帮鼎元打赢这场官司，如霜，没准你可以帮得上忙呢。好，好，好，只要我能帮得上忙，我一定会帮的。姐，你尽管说吧。如霜，你听我说。怎么，想抛夫弃子，远走高飞呀？我问你话呢，你聋啊？怎么的？我待在这个家里，不是伺候老的，就是伺候小的。如果我再不出去走走的话，我怕我会疯了。哪个做媳妇的不是这样？再说了，娘有香盈照顾，咱们的孩子呢也有奶娘，你高兴了就把孩子接回来，不高兴了就把孩子丢给奶娘。就连我天天回来想看看孩子都做不到，这种生活你还不满意？是你说过要带我去上海的，到现在都没去。那好啊，你不陪我去，我自己去喽。啊，
你想去上海？哎呀，都是我不对，我陪你去。真的？如假包换。不过这几天还不行，等我把手上这几件麻烦的事儿办完了，再陪你去。这可是你说的。那好，说话算数，你别给我打马虎眼。这次啊，我保证说到做到。7天，1个礼拜，就1个礼拜，我保证啊陪你去。好吧，你别给我耍赖啊！你就放120个心，狗熊才耍赖呢。讨厌！你先去洗个澡吧，一身的汗臭味儿。你洗了再来碰我。好好，我去洗澡，我去。小心啊！是我们的孩子，看他可不可爱？好可爱。悠悠不哭，不哭。吃里扒外，看老子怎么收拾你！死了最好。哼！大圣，你在盯什么？你们都给我滚回去！娘，哥在盯窗户，他肯定又把嫂子给盯里面了。小英，哎呀，你不可以！小英，嫂子，你在里头吗？嫂子，嫂子，小英，嫂子，你在里面吗？
你们都给我听清楚了，谁也不许撬开这个窗户，谁要敢撬开，我把你们全都关在里头！滚！滚！快滚！走吧，娘。你仔细看一下，看他长得像不像你？我没有怀疑过你。既然事已至此，我不会逃避责任。你这是什么话？什么叫事已至此？你要是不甘心的话，就把孩子还给我，我现在就带他回去家。哎，如霜，别傻了。他姓周，不姓曲，要回也得回我们周家。我的乖儿媳妇儿，你怎么样啊？啊，你说话呀！小莹，哎，娘，我找到了，我找到一把锤子，快把它砸开！哦。小莹，嫂子，嫂子，你嫂子怎么样啊？嫂子，嫂子，娘，嫂子死了！小莹，嫂子，你醒醒！小莹。看见没有，周鼎元就住在里头，你给我盯住了，活要干得利索一点。哥，交给我吧，错不了。哎，哥，出来了。上海那边我都打点好了，等官司一了结，我很快就过去跟你们团聚。你忘了我不要紧，可别忘了你的儿子。不会的，放心吧。对了，鼎元，湘莹在祥瑞斋发现曲德胜藏有一个密室，密室里一库房的宝贝全是天津祥瑞斋的。可是，湘莹姐也被曲德胜发现了。什么？那你为什么不早说呢？赶紧走吧，我来处理啊。下！天战，你给我去宰了那个兔崽子！我去追那个臭娘们儿。小宝贝儿，啊，发情卖骚了是吧？哼，这戏还没演完呢，就想跟着小白脸走啊？这种一个婆娘两条汉，一边屁股拉一半的丑事儿，你千金大小姐也能干得出来？是不是你们洋学堂里教的？啊？下来，下来！
说呢，大小姐，这玩意儿你这不陌生吧？当年在天津，你这个臭婊子，不管你是对还是错，打小你就想抽谁就抽谁，恐怕我是让你抽的最多最凶的一个了吧？我今天要让你尝尝被抽的滋味儿。小杂种，给我！不放开！哎呀！你个贱货！抽死你！哥，你干嘛呢？你来干什么？滚出去！大哥，救命啊！去！我知道你是曲德胜的打手，只要你跟警方说实话，曲德胜是怎么教唆你的，我可以放你一马。他，一人做事一人当，和别人没关系。曲德胜给你多少好处？你这么卖命，你就不怕他杀人灭口吗？邢州的，你少在这猖狂。这事我明白，不就是个杀人未遂吗？老子进去蹲个2年就出来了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是吗？我不能把你怎么样。不过你现在落在我手上，不知道曲德胜会不会把你怎么样？警察先生，我正式提告这个小子杀人未遂，也同时告曲德胜教唆杀人。教唆杀人跟杀人未遂都是公诉罪，用不着周先生提告。等回到局子里录完口供，我们自会移送法院起诉他们。带走。走。我们曲家真的是对不起你。那混账简直不是个东西。香英啊，你要再这么下去，早晚会被他们整死。娘想通了，娘不能再自私了。小英，你醒了吗？娘，香英，娘，娘，我刚才看见我哥拿着鞭子在柴房里抽小嫂子，抽得好惨。胡说！现在你哥心里头只有你小嫂子，怎么会抽他？柴火捡回来了没？你去把火生上。娘啊，要教你怎么给你嫂子熬汤喝啊！是真的。刚才我哥在柴房里抽小嫂子，还说要把瑞瑞摔死，还说小嫂子给他戴绿帽子。小嫂子让我救他，我不敢。如霜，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你在这儿照顾你嫂子，娘去看看，拿着。哦。不能再杀人了，不能再让他造孽了。如霜，起来！在这给我装死！老子这辈子最恨的就是人家骗我，不但骗了我，你还把老子当傻瓜耍呀你！我真以为你这个千金大小姐经不起家庭变故，急着要结婚。我现在才知道，你把老子当成一个窝囊透顶的大王八呀你！你可以跟我说实话，我还可以照顾你们母子俩，说不定我也可以娶你。可你不这样做呀你！你在老子的心口上狠狠地插了一刀，再撒把盐啊你！把我的脸皮切下来放在地上踩！你叫我怎么出去见人？怎么出去见人呢你？但是
接下来了，还能贴回去吗？多疼你呀！我多疼这个小杂种啊！我真是把你们捧在手里怕掉了，含在嘴里我怕化了。你让我的梦碎了。曲德生，是你贪得无厌才会上当的。你娶了我姐还不够，你还想娶我这个祥瑞寨的千金大小姐？我告诉你，曲德生，你从小就是我家的下人，你不思长进，连柜台都站不了，你凭什么要娶我？我告诉你，我要不是为了孩子，我怎么样都不会嫁给你的。曲德生，你还敢说你上了当？是你先骗了我妈，骗了我姐，骗了我，还骗了我们祥瑞寨。是你卑鄙无耻，是你卑鄙无耻！你让我养这小杂种，你不卑鄙无耻吗？你妈跟我合谋，干了那么多龌龊的事，她不卑鄙无耻吗？娘的，这个小杂种，我要摔死他！我他妈摔死他！你放下！你放开我！摔死他！不能摔！孩子是你的，孩子在家里住着，他就是你的孩子。你来干什么？我管教我老婆，你少插手！这坏女人活该报应，我不会为她说半句话。德生，把孩子留下，把这坏女人赶出去，让她一辈子后悔。你给我闭嘴，死老太婆！你把孩子还给我，把孩子还给我！让她赶出去！怎么了，老大？老大怎么了？还我孩子！还我孩子！德生，走！德生，走啊！德生，走！德生，你放开我！德生，你可不能闹出事儿来呀！你已经走上正道了，不能再走回头路了，德生。哎呀，不过话又说回来啊，我们警方的情报显示，这道上的兄弟对你曲老大这么不顾哥们儿义气，话说的可是不怎么好听啊。他们都说什么了？他们说，真要让你当上这商会会长，那商会的门口可得插上关老爷的青龙偃月刀啊！弄错了吧？那是卖膏药的商科门口才插的呀。哼，不错，他们就是骂你啊，不讲情义，有伤阴德，迟早把商会搞成竟是跌打损伤的商会。这是什么话呀？这纯属就是胡说八道嘛！还有啊，这姓周的不是告你侵占背信、伪造文书吗？今天有人打电话检举你，说你啊把自己2个小媳妇儿关起来，百般虐待。这事情好像还跟那姓周的有关系，是不是？这没有的事儿啊，绝对没有的事儿啊！我那2个小媳妇儿，她们2个互相争风吃醋，大吵了一架。我一着急呀，就把他们俩给关起来了。我就是给他们个教训，吓唬吓唬他们。不是吧？我听说这谥号有个洋名词儿，叫什么来着？哦，对了，虐待狂。好啦，你就慢慢喝，兄弟就不陪你了。赶明儿个，我到府上拜访拜访。哎，就手啊，瞧个新鲜，啊！德贵儿，娘，谢谢你们。不谢，嫂子，这个热汤好喝吧？这是娘教我熬的。德贵儿，再给你嫂子盛一碗。哦，让嫂子多喝点汤，补补元气啊。娘，不用了，我没事儿。
陆收被抓回来了吧？他人在哪儿呢？你都被打成这样了，你还管他死活干什么？娘，你快告诉我，陆双人呢？被德胜拉走了。拉走了？拉去哪儿了？瑞瑞呢？德胜的脾气，你又不是不知道啊！他从小就是唱黑头的，他就是憋不下这口气。我也只能做到这些了。哎，嫂子，小杨，你要去哪儿啊？上哪儿啊？你还想去哪儿？臭傻子，你的胆子是越来越大了，连我都不放在眼里了啊！谁允许你放走香莹的？谁允许你放走香莹的？你是不是活腻了你？啊！我打你！不要打他，要打就打我！谁都不许打！香烟是我放的。好啊！你们一个个吃里扒外，都想背叛我，是不是？对，香烟是我儿媳妇儿，你把她打死了，谁来照顾我？这个家是我赚钱，是我撑着，是我养着你们，我说了算。好，你狠，你有本事把我们都打死好了。你要打要杀，随你的便，我是不会走的。陆双母子呢？他们去哪儿了？你把他们放了吧。做梦吧你！我管你，已经对你够仁慈的了，你还够拿耗子管别人的事儿？跟我走，走！香烟，走啊！什么？走！你嫂子，娘。德贵，进去。你打死我好了，你已经害死了我爹，也不差我这条贱命。我没兴趣跟你谈你爹的生死，你赶紧去找周鼎元拿那个撤告书，只要他不告你，你们两个通通都可以走。你把我们当傻瓜是吧？他撤告，你要是不放人怎么办？到现在你还利用我，利用我和周鼎元的感情。你放心吧，我们是不会撤告的，我们才不会上当，受你的骗呢。骗？呸！谁骗谁？你们都没资格提这个字儿。当初你爹要是不骗我，后边能发生那么多臭事吗？你根本是在给自己找借口，你是在嫉妒周鼎元。没错，我就是嫉妒他，因为你的心里面只装着他，没有我。曲德胜，你为什么就不能好好过日子呢？你为什么凡事都要争到底？现在你赢了，你全都赢了，你想要的东西你都得到了，难道还不够吗？为什么你还要比较，还要计较？你跟人比钱，比女人，比地位，甚至比拳头。不是我心里只有周鼎元，是你不让我放下他。是啊，两个深深爱着周鼎元的女人，最后都嫁给了我。没错，我看起来好像是全赢了，这也是我跟周鼎元说过的话。可是你跟我心里最清楚，我不但没有羞辱到周鼎元，反而羞辱了自己。在与如霜的这桩婚姻上，我落得个灰头土脸，狼狈不堪。我做了一个窝囊透顶的大王八。这且不说，就说你人嫁给我，心却不在我这儿。我一个大活人，那跟死人在一起有什么两样？我不是不想好好过日子，可是你从来就没有爱过我，从来就没有把我当成你的丈夫，难道不是吗？不光是你，就连我娘德贵儿，他们也只是怕我而已。谁真正的爱过我？也许是我娘，因为我是她的亲儿子，还有那么一点。是你自己心存不善。我从周家村回来，本来是想和你好好过日子，
可是你到了小瑞斋，你却又……你给我闭嘴！你是心甘情愿的吗？你不是，你从来就没有相信我，你根本没有帮我在你爹面前说我的好话，让他信任我。信任？信任是向人要的吗？信任是你自己做给别人看的。你说你要规规矩矩做人，做正当营生，可是你做到了吗？你没有做到，你让别人怎么相信你啊？你少在这教训我，无非就是想挽回我的面子而已。曲德胜，我求求你，求求你放过如霜吧，让如霜带瑞瑞走，我愿意留下来服侍你，做牛做马，我都愿意。你有没有弄错？如霜她现在还是我的人。哥，大哥带着警察来了。娘的，又是那个爱管闲事的人。哎呦，曹副座大驾光临，哎呀，欢迎欢迎啊！副座大人，是李大夫给您请来的吧？啊，我不是说了吗？我要来你家瞧个新鲜，行吗？哎呀，副座大人，您说笑话呢？我家哪有什么事儿啊？曲德胜，你别想一手遮天。哟，大舅子，我这手能遮多大？您还不清楚吗？啊，你不就是来找相迎的吗？哼！相迎，你还好吗？我听说曲德胜又把你关起来了，是吗？哦，定元去找过我了，他都跟我说了，他不放心让我过来看看。大哥，我没事，可是如霜不见了，赶紧去救如霜和孩子吧。如霜，她不是和孩子一起走了吗？他被曲德胜给抓回来了。啊？曲德胜，我问你，如霜人呢？如霜？啊，如霜带着孩子去逛街了。怎么了？我的女人上哪儿，还得跟你报告啊？啊，李大夫，我家的事儿，你管的是不是有点太多了？哎，徐老板，咱们可是说好的啊！我这次来，可是特意要向你讨教那些新鲜玩意儿的啊！走走走，你带着我四处瞧瞧去，走。哎呀，李大夫，看来还真是你弄错了。我不会弄错。昨天有人看见曲德胜把如霜母子关了起来。哦，不是吧？我听说有人看见你诱拐他们母子到你家了。你胡说八道！副座，事关如霜小姐的安危，您得把曲德胜带进警察局里好好盘问盘问。笑话！要不是看在副座的面子上，我立马告你诱拐我老婆。哎呀，得了，都是一场误会，啊，误会。曲老板，打扰了，收队，走。曲德胜，别人不了解你，你可骗不了我，我警告你！放你娘的罗圈狗臭屁！我没工夫跟你废话。我告诉你，李铁山，以后你少管我家的闲事儿。你要是再管，老子就对你不客气。你，哼！定远，我们撤案吧。小蕊斋的宝物，再想办法就是了。先救如霜母子要紧。救了如霜母子，你还会跟我？曲德胜，我会放过我的。我不问曲德胜，我现在就问你。